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是一个眼珠糖。看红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脚丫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蜂巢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超级巨无霸大汉堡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里边有一个小哨子，一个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汽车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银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小彩豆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超级飞侠奶酪棒。看看咖色是什么？眼珠爆浆软糖。里边有果酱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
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抱抱猪果冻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